你不觉得我们继续这样不讲话很蠢吗？你告白100次就是失败100次啦。不用看了。不用看，你管那么多干嘛、啊？你跟他就不同世界的人啊，看有什么用？你告白100次就是失败100次啦。是你叫我去告白，我才告白嘞。对啊，怎样？你明知道我会失败，你还要去告白，你到底什么毛病啊？我就想让你早点清醒啊！而且你现在讲话那么大声干嘛？我们在大街上，你到底算什么朋友啊？你很丢脸，你知道吗？我丢脸？你才丢脸吧！不配做我朋友啊！你们两个差几岁？你到底有什么毛病？我，你不觉得我们继续这样不讲话很蠢吗？你把眼睛闭起来，试着想象自己的未来。眼睛闭起来，真的看得到？我没有看到，看仔细一点啊！